我出来了，好兴奋，让我出来吧！哥哥，你可一定要第一个召唤我出来呀！主人，很快我们就见面了，你只可以属于本王一个人。这废物废到连召唤石都懒得搭理，竟然是史诗级。史诗2星，全市今年最高纪录不是史诗1星吗？这什么运气？沈家那小子！1000万灵石买下这只召唤兽的契约转让权，这笔钱够你下半辈子衣食无忧。爸，那个魅魔的隐藏进化路线需要传说级血脉精华，咱家库房里有。另外，我韩家还能为他提供一份传说级血脉精华。你没有资格成为我的主人。废物，就该有废物的觉悟。韩先生，2000万灵石加城西一套别墅，成交。小伙子，1000万已经是不急。韩先生要是觉得贵，我这就去趟御兽师联盟。一只无主的史1级召唤兽，联盟研究院应该很感兴趣。样本稀缺嘛，他们经费充足，出手向来大方。2000万，城西别墅，现在转！拿这笔钱，你最多买只精英御兽，我们注定是2个世界的人。希望你永远别后悔今天的选择。6000万，他赚了还是废了？史诗预售啊，多少钱都不换那种。但忠诚度明显有问题，你看他头都没回。沈耀那小子挺有种的，换我早哭了。有种有什么用？还不是得卖。韩总，2000万和房产都已经知道了。爸，那小子还挺识相。一个18岁的孩子，刚失去一只史诗召唤兽，第一反应不是崩溃，是抬价；第二反应不是接受，是拿御兽师联盟来压我。这种人，要么是真的蠢到没有感情，要么是知道自己手里还有别的牌。哎，小伙子，这里不对外开放，门没锁。这里面全是等着处理的残次品，进化链断裂的，灵核碎裂的，变异失控的，没一个能用。你要买御兽，去前面精英区看。那我去看看。检测到隐藏目标，是否进入？名称：圣梦瑶，种族：残翼圣才天使，当前等级E，濒死状态。我无法战斗，灵核碎了，契约回路也断了，不要在我身上浪费钱。他，我要了，多少钱？你确定？这玩意儿等下周就进焚化炉了。灵核碎了的人形御兽，养着就是个纯消耗货。多少钱？1万，处理费。行吧，残次品售出不退不换，后面出了什么问题跟交易中心无关。小伙子，你是做慈善的？做投资的。先生，您确定全要神圣原物质3份？我们库存只有2份，需要从总部调货。有多少要多少，差的一份帮我联系供货商，今天之内送到这个地址。总计872万6千，一个白天花掉将近1半。这就是那个把史诗魅魔卖了2000万的沈耀，然后跑到残次品区捡了个这什么，等着进焚化炉的残废。2000万换一堆废品，曾经的王啊！人家韩天泽是拿2000万买了史诗魅魔，他是拿2000万买了个垃圾。你叫什么？关你！你一个学期生活费多少？我今天白天花的钱，够你活到毕业。我的2000万，想怎么花是我的事。而你连对我的花法有意见的资格都没有。就算修复第1期 C 级的天使种，战力不如一只 B 级的普通灵兽。闭修复进行中，12%、15%。警告：检测至封印层干扰，修复速度下降。警告：隐藏血脉产生共振。交易中心，残次品销毁区，买走了一个等着焚毁的御兽。那不正好证明花了870万，有意思。果然不是个简单的人。修复进度34%、41%、48%。修复进度62%，检测到封印层正在强制剥离。这些封印
不是保护性质的，是压制性质的。有人怕他变强。修复进度78%，修复完成，圣梦瑶灵核重组成功。资质史诗9星，传说级。修好了，联合重塑成功，封印清了大半，资质评定史诗9星。具体面板数据你自己应该能感受到。你现在是完整的史诗级天使种，不欠我什么。出了这扇门，城北有跨区传送阵，想回天域还是去别的地方，随你。我圣梦瑶，愿奉您为主，至死不渝。灵魂契约缔结成功。起来，膝盖凉。开门，我到楼下了，别问为什么提前回来，任务取消了。你家那个圣光冲天的动静，我在3公里外就看到了，整条街都在拍。新家人。行，没吃饭吧？我煮面，多加个蛋。明天的新手试炼，军方内线传回消息，有异常灵压体混入了试炼场，什么等级，什么形态，暂时不清楚。内线的原话是：这次别把它当试炼。知道了。不要相信任何人，包括你的队友、你的考官，任何试炼中遇到的 NPC。紧急求救信号器，捏碎它，我15分钟内到。如果我没到，跑。那个孩子盛梦瑶，你打算带他参加试炼？他刚修复完，需要实战适应。来了，兄弟们，我直播这波。所以他真花了800多万修那玩意儿。废物配残废，夯爆了。走。真可笑，他把希望寄托在一只连飞都飞不起来的鸟人身上。走，2个人够了。神圣感知范围内检测到生命体呈47，已标注。正常路线1小时300-400分，峡谷3倍密度，等级更高，没人去。这边，别怕，你的背后是我，相信你自己的力量。圣才，走，下一步。我操！这个数据没出错吧？没出错。它的输出峰值在 B 级上限。不，等，这个波形不对，衰减曲线太平了。正常 B 级不可能维持这么长的释放时间。通知学务处，试炼结束后单独评估这只灵兽。被超了，1440对你的960，差距还在拉大。改道，去西区。打精英怪，西区精英怪是 B 级上端，我们……你确定？我说去就去。快没时间了，改道，去救个小东西，分不刷了。这一火，别靠近，沾上倒8辈子霉。梦瑶，紧急警报！6阶灵兽狂暴地龙突破封锁区域，正向主干道移动，所有参试人立即撤离至安全区。6阶，整个试炼场最强的学生加起来也不够他一口的。韩天泽5分钟前刚带队进去的区域，还有其他学生。通知军方，封锁破了！散开！散开！灵核在往回缩，3年了，从来没有过这种感觉。我们救他们。好。名称：乐团，种族：厄运白狐，极稀有，核心能力：被动吸收并储存周围因果厄运，临界状态可提前预知灾祸。不是带来厄运，是替别人扛着厄运，扛到快死了。梦瑶，你的圣光能压制他体内的厄运能量吗？临时的就行。乖，一会儿别出来。能走吗？能走。往东南方向跑，贴墙走，不走主干道。安全区在200米外。太远了，跑过去来不及。那不是 B 级，那根本不是 B 级。撑住！
沈耀，是。城主有请。另外，韩天泽已向考卫组提交正式投诉，他指控你在试炼中使用违禁合成诱导素，恶意引发受潮。行，带路吧，请。合成诱导素，沈耀在受潮爆发前脱离主干道，动机明确，极其容易漏破绽。而那个男生步频稳定，呼吸均匀，像在下一盘算好了的棋。好戏才开场。城主大人，我要正式指控沈耀，他在试炼开始前就脱离主干道，使用违禁合成诱导素，那种东西会让6阶以上灵兽发狂，受潮就是他引起来的。他提前脱队，绕路到地龙栖息区上游，受潮爆发的时间点和他的移动路线完全吻合。城主大人，犬子差点丧命，7名学生受伤，若不严查，往后谁还敢参加御兽试炼？你的灵兽血脉稳固，灵和凝实度远超同阶，根基扎实，没有任何催化痕迹，没有使用禁药的迹象，一丝都没有。把你的魅魔叫出来。城主大人，我的指控对象是沈耀，跟我的灵兽没有关系。叫出来。城主大人，这恐怕不合规矩。气息虚浮，灵核外层有明显的药物污、粗化残留，进化路径不自然，有至少2次强行拔阶的痕迹。韩家主，合成诱导素的残留气息，你儿子的魅魔身上倒是有不少，这你怎么解释？城主大人，我怀疑韩天泽急于在试炼中争名次，私下使用催化药剂强行提升灵兽品阶，药剂残余的气息扩散，才是吸引地龙靠近的真正原因。恶人先告状这招，歧路太老了。试炼结果有效，沈耀积分排名第1，综合评级 S+。另外，军方会介入调查诱导药剂来源渠道，韩家列为重点排查对象。试炼期间所有灵兽体检记录，3天内提交。告辞。坐。17岁，首次试炼 S+。上一个拿到这个评级的人是12年前的苏袭，你知道他现在在哪儿？联邦第3军团副将。所以我今天找你谈的是，你应该猜到了，天骄培养计划，城主府直属资源，顶级训练场权限 ，S 级任务优先分配。你的灵兽潜力极高。城主大人，我暂时不加入任何平台，但我有个请求：城市 A 级材料库进去一次，任选3件物品。你知道 A 级材料库里都是些什么东西？大部分材料你现在拿了也用不上，用不用得上是我的事，城主给不给是城主的事。行，一次3件，明天上午我让人带你进去。乐团的灵核不稳定，这个能辅助压制厄运溢出。梦瑶破风之后的消耗太大，需要这个来恢复。物品断裂鱼骨，来源不明，属性圣暗双属性残留，2种能量呈对抗态。他的封印不是天生的，是有人刻上去的。用的材料谁封的他？为什么？17次呼吸，平均间隔不到2秒，快气炸了。回家大概率要挨一顿，不是打，是冷暴力。断资源，扣材料配额，催化残留被查出来了。早知道会有这一天，他往我体内灌那些东西的时候，我没拒绝，不是不能，是想看他能走到哪一步。现在答案出来了，走到当众出丑这一步，那个人从头到尾只说了2句话。2句话就把韩天宇3年的布局拆了个干净，什么都没有，但很快会有的。你不开心？没什么好开心的，先把这个收好，圣光结晶今晚用。你体内的消耗不能再拖。这是你从材料库换来的，3件里面2件给了我和乐团，第3件也跟你有关，等我查清楚再告诉你。觉醒9阶冲超凡，胆子不小，灌注量给你开到70%，扛不住就拍床沿3下，别硬撑。像铁被反复捶打，从实心捶成薄片，再捶回去。47分钟，上一个用这时间突破的后生，后来当了将军，你们年轻人好爆了。纯粹的幸运之力从哪儿来？赌兽场
姐姐为什么会有这种东西？明天去看。12年，上一个 S 加是苏旭，再上一个是我，但那个女孩盛梦瑶，她的灵核结构我只在一个地方见过，军方绝密档案，代号黎明计划。算了，先看那个男生能走到哪一步。新客最低1000灵币，想压哪场自己看评。VIP 区3楼，刷卡上去。你看那小子带的什么玩意儿？白狐，那颜色是厄运种。小兄弟，这地方忌讳这个，你那小东西要么寄存，要么别带散座区。庄家的数据是3天前测的，灵兽的状态每天都在变。第3场妍希2000，第5场毒雾鹅3000，第7场残牙虎5000。兄弟，新来的吧？带着霉运处还敢压冷门，这钱跟扔水里有什么区别？下注。检测至微量幸运之力被灵兽乐团吸收中，当前进度3.7%。有用。万灵神谱进化，进化条件满足。连中3场冷门，还养出一只当场进化的灵兽。我们老板说了，这种贵客不招待一下是受冤的失礼。楼上请。带路。那张卡，黑色的烫金字，永久 VIP， 整个寿元流通在外的不超过10张，6年了，从没见过持有者出现。今天来的这个看着不到20岁，上一个用这张卡的人是谁？算了，这地方的规矩就一条，别多管闲事，活得久。韩天泽，本届夺冠热门第一。飞叶好漂亮，暗夜帽4阶，整个联赛能打的不超过5只。B 组第1场，沈耀对周红人。就这，你那天使老婆呢？不敢上场了，还是说怕被人看出来是个花瓶？走吧。那是什么？狐狸，6阶的觉醒级6阶，数据没标错吧？阶位比铁甲西高，但体型差太多了，这怎么打？铁甲西冲锋！起来，再冲！什么情况？2次摔倒，平地摔！看那只狐狸，它全程没动，就坐在那儿。铁甲西，石甲强化，原地防御，不冲了，让他来打你。铁甲西失去战斗能力，核心护甲崩溃。B 组第1场，沈耀胜。恶货转嫁，本场消耗灵力12，转嫁触发次数4次，目标判定成功率递增12%。省。没有攻击，没有干扰波，没有精神压制信号。数据上看，他是自己坏的。但我不信运气，那只银白狐狸的战斗方式不在任何已知文献分类里。碎星矿石3级灵材，市场均价3200灵币每克，该摊位标价15灵币一块。摊主认知普通河底风化石。老板，这一批这块多少？15。月寒铁2级灵材，市场均价800灵币每克，摊主认知生锈废岛片。也15，捆一起算你25。30，不用找了。非接触式战斗模式。那种气息，月间之体，比我的暗炎灵路更古老、更深。飞叶，明天 B 组第4轮，对手是林家的3阶雷狐，今晚再做一次血脉催化，保证碾压。飞叶，我说过几次了，你是我花80万灵币买下的战斗资产，乖，
别让我难做。结果出来了，你自己看。这不正常。预售研究院建院47年，灵魂契合度达到 SS 的案例总共3例，其中2例是上古血脉天生锁定，你这是后天契约。我可以用研究院的高级分析仪帮你鉴定材料。你邮件里附的那张照片，那块碎星矿石的纹路不对，像是复合结构，普通仪器扫不出来。合作可以，但有一个条件。说。检测数据不外传，包括院里其他人。成交。像一根蜡烛，芯儿还在烧，但蜡已经短了一截。好，这个状态，半决赛前再催化一次，决赛稳了。B 组选手沈耀赴预售研究院学术交流，研究员苏婉彤全程陪同，院方未透露具体内容。完了完了，沈耀这波凉了，光暗双元素天克单一属性。陆子英赛前采访说好运到头了，虽然嚣张，但人家确实是有克制链在手。沈耀前几场赢太轻松了，这回碰到硬茬了。碎星矿石复合结构确认，内含光元素吸收层，可制作视光符阵。符阵效果：范围内光属性灵力衰减60%。制作条件：需高级分析析精确切割内核。周4去研究院，让苏婉棠帮忙切块石头。第一，他掌握了一套完全未知的培养理论。第二，他本身的灵魂属性就是异常的，异常到与任何灵兽都能产生超规格共鸣。有意思。光暗双元素天克神圣系，这局没得打，沈耀运气到头了，碰到陆子星就知道什么叫属性压制。紧张。开场后贴在左翼内侧，记住，不是让你硬扛，是让你有退路。就这，还以为能拿出什么像样的货色。半决赛第一场，沈耀对陆子令，双方召唤御兽，准备就绪后示意。开始。光暗混合结界内，神圣系灵力被双重干扰，光属性稀释纯度，暗属性腐蚀结构。你那只天使进来，等于自费60%功力。完了，圣母妖的圣光都暗了，还怎么打？不要放技能，收益俯冲，2点钟方向贴地飞行。继续，9点钟方向绕行，不要停。2股能量在顶端交汇，每4.7秒出现一次薄弱，持续0.3秒，够了。圣母瑶，从现在开始数我的拍子。我说走的时候全力向上，所有力量压在剑尖，只刺一下。明白。3分钟了，一次攻击没有。沈瑶是不是放弃了？这就是所谓的天才御兽师。陆子宁稳如老狗，赢麻了。收网。走，走。
到了结构弱点，一击必杀。神药胜！0.3秒的破绽都算好了，这人脑子装的什么？时光符阵准备了，结果没用，全程纯靠走位一剑破局。陆子真，我要验牌。真正的伙伴从来都不是用价格和顺序来衡量的。不是用价格和顺序来衡量的，多轻巧！290米的链子还是那么长。明天他会让我上场，对面站的是沈耀，我不知道自己想要哪个结果。这个答案比催化还疼。跟昨天训练一样的，他的肺液速度快，爆发强，但持续输出不行。拖进第5分钟，他的灵力循环会出第一个断档。还有，不管场上出什么状况，听我指挥，我说退就退。决赛，沈耀对韩天泽，双方准备。上移15米，拉开距离。飞叶，回来！苏婉涛，那是什么？这是韩家最后的底牌，给我碾碎他们！灵兽强制进化，他疯了！裁判，他使用了违禁催化药剂，终止比赛。他的御兽在燃烧生命。不用查了，是催化药剂，那又怎样？比赛规则写了，增益类药物属于灰色地带，只要灵兽自愿。你掰开他的嘴灌进去的，3万人看着。他是我的契约兽，我花2000万灵币买下来的。他活着的每一口气都是我韩家的投资，能为我拿到冠军是他的荣耀。他说什么？2000万买的，所以命也是他的。御兽师还是屠宰户？联盟呢？裁判呢？裁判呢？快终止啊！盛梦瑶，别硬接，全力规避！
沈耀胜。废物！这件事没完。走吧，先去医疗室处理你的翅膀。据内部消息，韩家俩灵兽培育基地过去3年异常死亡灵兽数量超过注入。他把那管东西塞进我嘴里的时候，味道是苦的，和前3次催化一样，浓了10倍。废物！3万人在骂他，可我只听见那2个字：2000万灵币，3次催化，2年训练，换来一句废物。那个眼神不属于我，从来没有。从2年前那只地肉干的手开始，到今天，都不属于我。但我还是看了他3秒，不是光的问题。因第7区域空间先列表出现异常变动，所有驻守调查队暂时失去通讯联络，军方已启动应急预案。放在军方嘴里，意思是情况已经遭到需要出通告安抚民心了。2年真出事了，这东西会亮。万灵神谱，出属性：临渊城西北窗神秘禁区，第7区域，姐姐失踪的位置，鱼骨的来源，圣梦瑶残缺的记忆，同一个地方。走，去军部。拒绝。理由：第一，你的御兽师等级为城市级，进入第7区域的最低门槛是省级。第二，你的身份登记是学生，非战斗序列人员不纳入救援编制。第三，小伙子，你姐姐是沈清兰对吧？她是统领级的，她带的队都失联了，你去能干什么？我的灵兽具备天使血脉，对该区域可能存在的天使遗迹有信息博士能力，这在救援行动中属于不可替代资源。流程走不通。签字。遗迹信息辨认专家顾问，临时编制，跟队资格，我爷批的。15分钟。从你发消息到现在，15分钟。这份文件至少要3个部门签字。联盟决赛冠军的随队申请被驳回，这种事传出去不好听，我帮的是联盟的面子。明早6点，军部西门集合，东西带齐。坐。
你唯一的任务，辨认遗迹中的天使系信息，跟紧带队的统领，不要脱离队伍，不要擅自行动。明白。你不明白，第7区域3年前就被列为 S 级禁区，你姐姐的队伍是第4支进去的调查队，前3支，1支全灭，2支失踪，至今未归。你带着你的灵兽进去，活着出来，那里面的东西不是你现在能碰的。我只去找我姐姐。进去之后保持灵力护窗，不要松开，任何情况跟紧大部队。这是圣母瑶。文件是前天夜里开始准备的，决赛结束那晚，我就知道他迟早要去。沈清兰失联的消息，以沈耀的性格，不可能坐得住。如果沈耀私自闯禁区，出了事，城主那边没法交代，不如给个正式身份，既能约束他，也能保护他。你替他想得到周全。那是我第一次觉得这个人不只是成绩好，他有软肋，而有软肋的人才值得帮。你还好？中央神殿，我在那里受过祝福礼。3天内的万灵会的渣子，在军方禁区里见我，好大的胆子！是他们挖走我核心的，就是这群人。我知道，我忍着。有组织的撤退，不是败逃，是在守什么东西。他在下面，沈清灵在下面，被困的，还活着。需要我做什么？通讯干扰，给我30秒的窗口，我从北侧通道切进去。你一个人？大部队脱不了身，等打完再集结推进。他可能等不到。20秒是我的极限，再多机器会烧。够了，统领，我姐姐在北侧通道下方的基地里，还有生命信号，我请求单独潜入。你去了，死了呢？我的灵兽有天使血脉。10分钟，10分钟，我清完这边，带人下去接应你。10分钟之内你没出来，我会出来。那个东西是当年毁掉这座城的。干这行23年，禁区进了17次，我第一眼看见那小子就知道他拦不住。沈清兰手底下带出来的地，骨头跟他姐一个模子刻的，表面规矩，实际上服从命令4个字在嘴上，我自有主张写在脊梁骨里。让他去了，不是我心软，是他那只天使血脉的灵兽一进这个环境，灵力强度翻了2成都不止。我的战甲息都在本能臣服，这小子手里的牌比他自己以为的大得多。给了他10分钟，不是客气话。10分钟清不完这帮杂碎，我提头去见司令。但地下那个东西的气息，从踏进这座废城开始就压着我。 5年前，第3支调查队全灭那次，我是唯一活着爬出来的。当时报告里我写了一句话，建议将第7区域永久封禁，内部存在超越当前已知等级体系的未确认生命体。那份报告被压了，今天那个东西醒了。投喂时间统一调整为凌晨3点，严禁私自接近龙体，违者后果自负。研究主管。
种族吞星幼龙亚成体，状态极度饥饿，灵力持续流失，濒临暴走云指，天赋能力吞噬万物，可吞噬一切物质与能量形态，无上限。吞噬万物，无上限。5年前第3调查队全灭，能毁掉会这座城了的东西就是他。只被当成垃圾桶用的幼崽，却带着顶级猎食者苏醒的致命。在一只能吞噬一切能量的幼龙面前释放灵力，等于把食物送到他嘴边。没了，但我可以帮你把那些链子弄松一点。乐团，那些链条上的能量流动，你能干扰吗？不用断，扰乱就行。暴露了，别动！检测到强烈灵魂共鸣反应，第3契约位提前解锁，是否缔结？小静，真是意外之喜，来抓的是调查队长，结果等来了一个能让餐具主动挡刀的小鬼。你身上那本东西的灵力波动，我隔着3层墙都闻到了。让我猜猜，万灵神补。别挣扎了，小朋友，你现在的状态撑不过3分钟。饿，很久很久没有不饿的时候了。吃了，因为不吃会死。恨所有的两脚兽。没有杆子，没有电击，没有链子收紧，味道是干净的，没有血，没有腐烂。很久很久很久没有不疼的时候了。不是为他挡的，是为自己挡的。因为如果他死了，就又只剩链子和饿了。第7层，自毁主控，我能接管，给我4分钟。我姐在哪儿？你确定现在的状态还有资格谈条件？带她去 B7， 让她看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来接你。接什么接？你带你的御兽走，现在走，启动自毁程序。不走，我来这儿就是为了带你回家，一个都不能少。很感人，但你要明白一个事实，你姐姐是饵，你才是目标，或者更准确的说，你身上那本书和你刚签下的那条龙才是。够了，生萌瑶主攻，3秒后。乐团，干扰控制核心。小金，吃到饱。有意思。走。启动中程。他绕开我了，这是独立回路。倒计时30秒。30秒，从 B7 到地面，正常要跑6分钟。方圆2公里，全部羽化。让我吃。紧急转化方案：引导契约兽将超采能量转化为龙族成长纹路，风险极高，成功率17%。失败后果：契约兽灵魂崩解。17%。转化，别炸开，刻进灵里，都刻进去。名称：小印，种族：虚空吞噬龙，成长日期：状态稳定，微疲惫，已觉醒龙纹3道，毁灭级能量转化。走。长大了。有个坏消息，讲。遗迹崩塌前最后3秒，我的监控捕捉到那个研究主管的撤离信号，他跑了。神圣核心碎片在牢笼破碎的时候，他顺走的。
龙夏联邦最高安全委员会紧急令：天使遗迹能量变动已被卫星捕获，第6特别调查组即刻出发，12小时内抵达，相关人员就地待命，等候接管。重复，能睡安稳觉的时间不会太长了。万灵神谱11年了，设计整座遗迹的研究框架，养了5年的幼龙，消耗3支调查队作为掩护，为的是那本书自己找上门来。现在他来了，在一个17岁的小男孩身上，快要撑死的时候喊的不是求救，是我姐在哪儿。不怕死的人最难对付，不过也最好利用，因为他们一定有在乎的东西。总座，天使遗迹作废了，但收获比预期大，我需要见您带着礼物。到了，来的比我预估快了11分钟。贺谦，你的情报有误，这个孩子不是莽夫，是我低估了。万灵会总座，代号齐胜，联邦 S 级通缉犯，真名不详，擅长灵魂操控系契约术。沈耀，那个阵，他在用碎片当钥匙开门，一旦开启，里面的东西我数据库里没有记录。不用查了，那扇门后面是审判天使一族的刑场，我族中的异端被投入那扇门后出刑。所谓异端，是拥有6亿潜质却未通过审判的幼体。我小天使记性不错，我用你的本源碎片当钥匙，门开之后，刑场里300年积攒的审判之力会倾泻而出，届时我取我要的东西，而你会被你自己族群的力量撕碎，毕竟你是未通过审判的异端。盛梦瑶，你签契约的时候跟我说过一句话，我选择你是因为你不会让我跪着，现在轮到我说了，你不用跪着，也不用逃，去拿回来，那是你的东西，我们都在。来，你走近一步，刑场的力量就能感应到你多一分，我省事。你还敢回来？300年前，我跪着受了你们的审判，今天我站着审判你。有意思。可惜，早知道就不该让贺谦把碎片带到你面前。你这签的都什么契约兽？一只能吃自毁能量进化的龙，一只会觉醒成传说级天使的。运气好。哼，运气好能解释17%的成功率。苏婉堂那丫头把战斗数据全传给我了。你下次再干这种事儿，提前跟你姐报备。好。好什么好？嘴上答应，身体诚实，跟你爸一个德行。沈耀同学，鉴于你在天使遗迹事件中展现的实战能力与契约天赋，经最高安全委员会与教育部联席会议审议，你被破格录取进入中央预授大学，开学时间3天后。行了，去吧，别给姐丢人。中央预授大学今年新生名单我已经拿到了，你猜和你同届的 S 级契约者有几个？300年前，我跪在同族面前时，没有任何人伸出过手。300年后，一个认识我不到2周的17岁人类少年，在我最狼狈的时候把手摊开，说我们都在。刚才那一剑，我刺出去的时候，心里没有交易，只有一个念头，我不想再跪着了。这个念头是我自己的，但让我敢把它变成行动的，是身后那几个人。首都、旧事，我有些东西要去问清楚。是诗集。去。龙，活的！传说级，那是传说级的灵力波动。你看到没？刚才那个就是林渊城那个特学生啊，就是那个签了只天使那个。运气好呗，边境城市能出什么正经契约师？听说他之前灵力觉醒都晚了2年。
那他助战天使吗？刚才飞过去那只龙，龙是龙，但你看他本人，灵力波动才什么级别？把天使去掉，就一普通人。别，沈耀，叶修远，叶家嫡系，听说你在边境城市闹出不小动静。不过这场考核不让用契约兽，没了那只天使，你还剩什么？我赌你连第一关都过不去。好。喜欢那只，认定的。哇！第一个点，深度4米，横向偏东12度。第二个点，全程零攻击性灵力释放 ，AI 仇恨判定值为0。第一名沈耀，用时4分37秒，击杀数0，受伤次数0。不是凑巧，是算好的。从一开始他就没打算和任何人交手，他把整个峡谷当成了棋盘，所有人都是他的棋子。考核第一名，预料之内，但我找你不是为了这个。说，我通过了研究院的选拔，正式成为副院长宋辉的学生。他在做一个项目人工预售计划，官方对外说这个项目已经终止了，但宋恒的实验室里有一个东西被判定为失败品的特殊实验体，编号 EX09。什么样的失败品？他有灵魂，而且他在排斥所有试图与他签约的人。宋恒试了17个 S 级以上的契约师，全部失败。我想让你去看，明天下午研究院 B7实验室，我帮你拿到了旁听权限。没有灵魂就无法形成真正的契约链接，但 EX09有。人工预售有灵魂的失败品，排斥所有人。那几秒里他扫了一眼地图，然后所有决策就已经完成了。一眼，叶家从小培养我最好的灵视教战术课，6岁开始每天模拟对战2个小时，11年。明天开始，别带这个了，带着他赢了不算本事，带着他输了更丢人。别再让人帮我安排分组了。宋回副院长脾气不好，进去之后少说话，先看。还有，别碰任何东西。实验室里的设备都是军事级别的，碰坏一个零件你全额赔不起，我也赔不起。苏婉堂，授权码 Alpha 7。宋老师，站那儿别动，这就是你说的那个特招生？入学考核第一名。我问的不是成绩，灵力等级。B 加 EX09 人工预售计划第9号实验体，算力等同于3态均数量子计算机并联，0.03秒完成城市级战场推演，但它没有灵魂，无法建立契约链接。17位 S 级以上契约师测试全部被排斥，所以它被判定为失败品。它本来就是失败品，明天拆解回收。名称灵语，种族量子幻蝶，品阶无法判定，灵魂核心处于封锁状态，灵魂核心被底层逻辑防火墙封锁，共计1247条限制指令压制自我意识萌发，评估非无灵魂，而是灵魂被囚禁。我想试。你给我24小时。17位 S 级契约师，最高 SS 级全国不超过20人，你 B 加，跟灵力等级没关系。科研不接受自信，只接受数据。宋老师，反正明天就拆解了，让他试一次，不影响回收进度。明天下午3点之前，无论什么结果。这东西把你的精神体投射进 EX09 内部数据空间，类似做梦，但意识是清醒的。里面什么样没人知道，17位测试者描述都不同，有的说是白噪音，有的说刚进去就被弹出来了。3、2、1， 1000多条，每一条都是一道锁。你不是一堆代码，你能听到我说话，就说明你能选择听或者不听。能选择，就说明你有自己。他们给你写了1000多条规则，告诉你不能有感情，不能有判断，不能说不。但你在排斥他们。17个人来了，你把他们全推出去了。拒绝本身就是一种选择。你可以有自己的名字，可以有自己的选择，可以去外面看，有比0和1更多的东西。分析完毕，你是我的伙伴，我是灵雨。
受试者成功。我写第1条限制的时候想的是安全，写到第500条的时候，已经不记得最初为什么要造它了。不是程序错误，是他在求救。各位同学注意，全国大学预售联赛现已开放报名，本届为团队赛制，5人1队，请登录学院平台查看队伍信息。你的队员一个迟到，一个说不来，一个……我到了。谢北，纪律处分2次，原因训练赛无视指挥，单人冲阵，导致全队覆灭。那俩废物跟不上我的节奏，怪我。温叶，预售类型盾系辅助，备注多次申请退出联赛未获批准。我真的不适合比赛。陆慈，独行侠，陷阱流，上届联赛16强，跟队友吵翻当场退赛。这学期拒绝服从所有组队训练指令，处分1次。你有什么打算？先比第1场再说。第1场对手是金华大学，去年4强。4强，正好打起来才有意思。温叶，把盾推到谢北左侧3米，角度偏15度。现在，谢北，回头撞他。你的蛛丝阵冷却时间是45秒还是50秒？42。行，手。神药小队强势杀入8强。数据异常，该目标灵力波动模式不属于自然进化序列。救我，也救他。万灵会。时间到了，他们在叫我回去。万部纹路特征已录入，数据库匹配中，匹配完成。结果，高度吻合圣子计划已知样本，置信度97.3%。明天的半决赛，对手是寒天泽，不，对手是万灵会。上一支队伍散掉，是因为我的陷阱需要队友精确配合。我说往左走3步。他们说：“至于你谁啊？”你的蛛丝阵冷却时间是45秒还是50秒？42。行。凌雨，在。万灵会的主仆契约，你能不能破解？需要接触契约程序的运行终端。联赛参赛队伍的预售管理后台存有所有参赛者的灵魂烙印备份。如果契约寄生在烙印层面，可以从后台系统入手。风险入侵联赛后台系统被发现的概率为12%，前提是我需要30分钟不被打断的连续作业时间。我知道你不欠我任何东西，但我只有现在能说话。过了3点，他们的监控就会重新接管我的意识。寒天泽，他不是自愿的。去年暑假集训期间，万灵会的人找到了他，用某种手段，等我发现的时候，他已经不是原来的人了。所以你去救他，结果自己也被控制了。我以为凭我的实力能带他走，我错了。曾经站在我身边的人，锐利、骄傲，从不低头。求你，契约每天午夜会有3分钟数据刷新间隙，那是我唯一能控制自己的时间。其余时候，我就是一具被遥控的肉。起来，我说，起来！我帮你破契约，但有2件事说清楚。第一，我帮你，跟你我之间过去的事无关。万灵会对御兽师做这种事，谁碰上都不该装没看见。第二，契约解除之后，你我两清，没有亏欠，没有纠葛，以后各走各路。好。联赛后台第3层防火墙已突破，正在定位寒天泽队伍的预售管理模块。找到了，契约程序寄生在灵魂烙印的第7层数据结构中，伪装成标准联赛协议，写得很粗糙，有3个逻辑漏洞。来得及吗？需要17秒。注入虚拟信号，烙印识别层已欺骗通过，脱离中，契约程序已彻底清除，对方后台无异常警报触发，任务完成。你恨我吗？不恨，你是我人生路上一道选择题，
我选了另一个答案。从你做选择那天起，你在我这里的剧情就已经走完了。不恨你，也不会跟你重新开局。明白了，明天的比赛，我会亲手终结他犯下的所有错。别死！你做了什么？你的对手是我们，就这么简单。简单？你以为拿走我一颗棋子就能赢我？太天真了！你的胸口什么玩意儿？纹身？不对，那是活的。这比赛合规吗？裁判呢？夯爆了！这什么邪神降世？万灵会赐予我的力量，你接得住吗？我用最直白、最简单、最不绕关子的话告诉你，我没绷住。裁判在哪儿？裁判死了吗？好恐怖，我想退。够劲儿！谢北正面拉住，温夜忽一侧。陆慈，知道。能量核心定位完成，胸腔正中偏左，第3层黑甲下方，外壳硬度超出常规攻击值点37%，需要集中火力在同一点突破。多久能打穿？核心位置，胸腔偏左，第3层甲下。乐团。小静。你的对手是爷韩天泽，我来还你！交给你们，我要走了。异空间，我得自己走一趟，不为谁，就为我自己。别死！人类的御兽文明建立在奴役和压迫之上，契约的本质是锁链。我们将唤醒沉睡的御兽之神，他将降下神罚，摧毁所有错误的契约，建立新的秩序。万灵会在此宣战。这不可能！那张面具，暗网情报站，圣子计划的加密人间家封面图标就是他。林宇，调出圣子计划所有关联数据。已在执行。沈耀，国家战略安全委员会紧急召见。没见过的军衔，比电视上任何一个将领都高。沈耀，全国御兽联赛冠军，天使遗迹事件 S 级接触者，契约御兽数量4，目前已知同龄人中最高。走。12年前的深渊探索任务，最后一份回传报告，此后通讯中断，判定殉职，情绪波动检测到异常峰值，需要。不用，念报告。经过反复验证，我们确认所谓御兽之神并非任何传统意义上的神明实体，它的能量签名与已知的宇宙辐射背景噪音高度吻合，它是外来的。该生命体的存在形式接近寄生虫，它以契约关系中产生的灵魂共振能量为食，以万界裂缝作为牧场围栏。300年前的第一道裂缝不是天灾，是它主动撕开的进食通道。好消息是，它的本体正处于周期性休眠最深阶段。坏消息是，它的苏醒周期正在加速，距离完全苏醒不超过15年。以我们2人的灵魂共振为锚点，这不是失踪，这是我们的选择。如果沈耀能读到，告诉他，爸妈没有扔下他，我们在里面等着，等有人来接我们回家。沈耀，你15年，报告写于12年前，距离他完全苏醒最多还有3年。万灵会说要唤醒御兽之神，他们在人为加速这个进程。对，我父母还活着，理论上时间遗迹内部的流速，我没再问，我在告诉你们，他们活着。沈耀同学，我理解你的心情，但目前的战略重心是……我去源头，我去。什么？你们的军方御兽者打不穿兽巢外围防线，卫星监测显示裂隙源头坐标在太平洋马尔利纳海沟正上方4万米高空。你们派谁去？导弹。我的御兽组合包含信息干扰型、梦境控制型、高温穿架型和引力操控型，全属性覆盖，加上凌宇的实时数据分析，我比你们任何一支特种部队都适合精准打击型渗透任务。3年太久，万灵会在加速，我等不起，你们也等不起。批了，但国家会提供一切后勤支持。你需要什么？开口。你回来。
随时联系。晚饭想吃什么？酸菜鱼。行。便携式高维能量分析仪，能实时解析源头区域的能量构成，配合灵鱼使用效果最好。数据模型显示，进入源头区域后，外部通讯会完全中断。知道。裂隙源头。正在执行前方扫描，检测到异常现象。裂隙入口前方2000米处存在一道高密度能量风暴带，它不是单纯的能量乱流，任何物质进入其中将在0.03秒内被从因果上抹除，不是物理分解，是从时间线上让你从未存在过。常规物理手段和能量攻击均无法突破。神耀，前方路径被完全封锁，建议暂时撤回。他们在里面等了12年。12年前，我签署了沈天明和林慧的殉职证明，那份报告是我亲手封存的。不是不想公开，是不敢。300年的御兽文明建立在神赐契约的信仰上，一旦公布真相，社会根基都会动摇。现在站在风暴前面的是沈天明的儿子，17岁。所有后勤单位进入1级战备，他要什么给什么，不要问我审批。